这样不可以，手会很肮脏。我知道。那样也不可以，鼻子会脏，会传染病菌。那这样也不可以，那样不可以，你要怎么样？说打喷嚏的时候呢，应该用一张纸巾，然后盖住嘴巴。打完喷嚏之后，放入垃圾桶里面，然后用洗手液来洗手。哦，我知道了。sorry，